锣鼓兄弟连，熏肉当营长。烤蘑菇几乎就没有难吃的，只要是没毒，烤什么蘑菇都好吃。今天我们用爷们儿最热爱的方法烤松茸和口蘑。松茸去根，干干净净，别牙碜。松茸贵，在大理也是土豪蘑菇。现在这东西有养殖的，价格锐减，口感虽有下降，炖汤肯定是差点意思，烤来吃才是美味。从中间抛开，放在一边，让它自己跟空气混一会儿。一会儿，妙用，口蘑，把中间的梗挖下来。哎，别把蘑菇碗弄坏。爱吃蘑菇的兄弟肯定知道，口蘑最绝的就是那一碗鲜汁儿。褐色的口蘑比白色的更好吃。不过，只要是口蘑，都有那碗鲜汁儿。要想汁儿多，蘑菇越大越好。卷点熏肉，熏肉银掌填到蘑菇脸里，一会儿那口蘑的鲜汁儿就能沁到这熏肉里，一怼进嘴里，汁水爆流，犹如仙境。除了熏肉，萨拉米也可以，你想塞什么肉都可以。黄油，对，黄油，你出门只需要带黄油，它是万能的。给蘑菇兄弟戴个帽子，帽子在焖烤下会化作一泡汁水。口蘑进火，大只的松茸直接烤，什么都别加。瘦点的也有个玩法，给瘦松茸兄弟穿件肉袍子，切上一片黄油，裹上一层层熏肉。哎，穿上个小棍儿，就算齐活。蘑菇熟得快，十分钟，那鲜味儿就飘得整个营地都是。哎，别忙吃，让蘑菇兄弟再聚一起开个会。再撒上点芝士，嫌不够的也可以加点黄油，再烤烤。食不厌精，快不厌细，混蛋们在吃上都是细致人儿。来吧，这么一大碗烟火烧烤的味道，加上蘑菇的鲜味儿，跟熏肉混在一起，让你的味蕾迎接蘑菇兄弟连的冲锋吧。有肉吃，跟我走，肉即是正义。